所以你要开始就当开始，有一个人若无，你后壁甲 support， 要甲伊支持啊，你无法度开始。这人就是安尼，头一摆啦吼，出现是大家毋知，我是我的陈教授。
分那个球都按。楼上才是那个低下球下。好好好了，不管哪一边的，不管哪一边的，反正都是这样哈。对啊，我怎么说，金鱼叫什么叫？但是金鱼怪，那有一挂人吼，拢不爱。我若去补习班，烦恼死呢，拢无人，你知道？我伫大学大周，安做经营者，吼，拢无学生，就嘛烦恼安死，吼。啊，结果唔是奇怪呢，啊，哪有一群人吼，时间到就来拿钱啊，啊，无要来上课，哪有这款呢？天下哪有好干的代志？啊，天下哪有遐尼好干的代志？哎，会计说有啊有啊，我们都有钱呐、啊，钱都进来呀、啊。我说啊，奇怪，都没有人来上班呐、啊。来上课啦，老师也来，要一个两个无人教，无人来读书啦。啊，咱咧开什么网络补习班？我教英文，啊，英文伊家己教，我唔请伊去上。啊，那奇怪，原来是啥？大家要来阮遮拿钱啦。啊，即马就公务员也好啦，什么人啦，拢好，咱遮拿钱。啊，家因某、家因公司讲，阮来读英语，阮来读日语啦。啊，哇，大家叫你练。我带我的小姐讲，那公司有打电话来，太太有打电话来，哈，哈，紧甲通知下，我里面回电嘛，哈，我里面回电嘛，所以我开播是嘛，那真奇怪，吼，那我奇怪，无人来上课，我干来一堆人一直来乱挤啦，下一期学费已经缴了。
当时看判什么例？宪法判例。哎呦，我去大学吼，因为我商学院，所以我去大学，我法学院的学生来修嘛，修外科。我就问遐学生讲，你们读法律，不管民法，那个公什么什么刑法，你们怎么评判例？没有啦。要看得懂判例，所以你要从中间去找出来的。不过了后，我想了最后下定决心，我要补习班吼，的几项代志。第一个，伊甲我讲几个问题，伊讲很奇怪呢，为什么台湾关系法关系台湾所有的2000几万人的苗文，啥物台湾人看不懂台湾宪法？是啊。台湾关系法，让我也感激。我们怎么没有人看懂？你说你们如果有人看懂，台湾今天不是这样。好，谢谢。第一个打工，你想想看，你讲这么大个国家，哪会无什么西班牙关系法？哪会无什么什么迄个印度关系法？那我觉得台湾关系法，搁一点要这个台湾关系法。不需要台湾人通过，是或者美国国内法，你知道？啊，这行安怎这行跟恁台湾人无关系嘞？哟，奇怪嘞！哦，这个第二，伊讲台湾关系法一面顶，那无一个美国宪法是安怎的？哦，是安怎当制定台湾关系法？恁台湾人的头脑奈无想，奈只歹。讲恁台湾人搞哪有这烦？你不要去想这个问题。伊讲啊，不是哈，那不是我的同学，我就想要甲告。讲是安怎？伊讲，伊做美国总统，他有一个宣誓，要执行美国宪法。伊无保护台湾人，没有违反，没有为台湾人的权益来保护的话，已经违反宪法，美国总统的职权。好，这个是，所以我，伊讲，伊头段吼，我听到这个蔡总理哈，讲什么，伊跟人太太参详啊，太太处理掉哈，好，啊就可以缓冲点对吧？我讲一个讲，我伊唔是咧，伊看我牙怪吼，啊我就看我点出来吼，你甲我换一个 information， 你甲我换一个迄个啥，美国的迄个伊的同学，美国的迄个吼，迄个律师啊，迄个总长，吼，伊个个咧，我讲伊是讲好，既然支持你，但是你嘛爱讲个清楚是安怎。你是提款先啦，你是搞我提创啥啦？哎，就阿公，你讲吼，你若无会一条人套，你绝对不知啊，袂当了解台湾今仔日面对的事情啦。恁台湾人拢假安尼啦。我坦白讲，我知影假是真早真早，我自细汉，吼，因为阮家是列为。甲级流氓列管的家庭，哈，哎，因为我妈妈做几条，就做几条歌，或者我爱台湾，阿个袂得啦，禁歌啦，哈，一条，对嘞，所以咱即摆小学有些教科书不会上，我妈妈写，哈，就是因为安尼的家庭，我才从十几岁我就上外国，哈，读高中啦，我。需要给你，我好了，只要需要这样，老娘干的，给你的啦。从这样开始，咱把我这个经济移交啦，我来交啦，家庭囡仔什么要拢我来担啦。
吼，甲我找甲找出资料，啊找甲，会当甲恁几个总统告到为止啦。好目标啊！啊，我即马复习落来啊吼，所以我即马意思讲，自你怎啊开始，开始怎啊已经差不多十年啦，整整十年。吼，啊，所以说今天大家。十年后，到时候大家终于有人肯定他，哈、哦，啊，头前去去四五年前，会当讲所有人拢讲笑的，哈、哦，啊嘛，几落届，几落届，我若无伫边啊，真正是拢暗杀，哈、哦，因为早时透早。我先你发表台湾是流亡政府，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所以一阵闹兵啊，家己起来，来，阮台湾是公民啊，公民嘛，啊，一直在上，爆炸，所以我感觉讲，这几张我有感觉到，感受到，迄种恐怖，吼、哦。好像不是只有何瑞一个人在作乱啦，哦，像现在头号敌人变头号作乱的，今晚不要说，哎，老板您自身动哎，哈哈哈哈哈哈，所以今天就是说谢谢大家，我很想着讲，这个英雄的这个坚持，哈，一个信仰的，对，咱台湾人很壮勇的。前面那段话就说可以找到答案，就说我们要知道台湾的情形。我们第一个步骤，我们简单的，我教你第一个步骤，你可以跟别的随子提到这个方法。我们先把所有的文件收集起来，我们有所谓的开罗宣言、波茨坦宣言、日本投降书啊、MacArthur 一般命令第一号。还有台湾关系法，还有美国的那个总统一些行政命令有关台湾旧金山和平条约，这些东西我们全部收集起来啊，我们摆在桌上，我们全部摆出来桌上，那我们就把美国宪法拿出来，我们就开始念，念，我们看每一个文件它是什么样的文件，我们全部念，念到第六条答案就出来了，他就说那个参议院所通过的条约还有本宪法是美国最高的法律，那就有了。那台湾问题首要又是要看旧金山和平条约嘛。那有另一派学者在高雄很多年来就是说台湾问题都在开罗宣言，我不晓得这个是什么样的荒谬的那个论调啊。因为等到那个旧金山和平条约生效的时候，开罗宣言已经不需要看，所有以前的文件都不需要看，都包括在里面，对不对？全部都包括在里面，所以以前的什么协议啊、什么宣布啊、什么报告啊、什么那些都在里面，所以实际上你从这个逻辑你就可以了解。在我们用那个所谓战争法的理念去看旧金山和平条约，反而发觉里面谈台湾的地位谈得非常清楚，非常清楚。但是你看这样一个观念，我们写给很多媒体，我们就是说，因为你看不懂旧金山和平条约，你才这么 confused， 他们就不回应。我开始研究这个。十年前，台北 Times 都会写出来说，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约没有写清楚台湾的地位，我就写给他说，写得很清楚，非常清楚，是你不会看，
按他们没有回应，十年后他还是在讲这个，他还是在讲九年三合并条约对台湾地位没有讲清楚，甚至像他写的非常清楚。你要看那个条约在战争法的结构里面，你要看战争法的结构，你看美国墨西哥战争以后的合并条约是怎么运用、怎么解释？你看美国西班牙后那个战争后的合并条约，你看它怎么解释？所以这个都是有一些道理。所以今天谈到所谓的这个基本精神，我想一想，当然很多人要批评美国所作所为，但是他可能基本的出发点在于一个公平跟诚实，他的基本出发点在这里，做不好这是一回事，但是他的基本出发点在这里。所以我们在台湾，我常常听到，现在我听到很多人说某某很厉害，特别是他们在说什么某某官员或是某某官员夫人或什么样怎么样，多年来我们听很多人说哦某某很厉害。我发觉就是我的经验，就是这几年我所看这些厉害的人，就是画上等号，就是他懂得内线交易嘛。你说哪一个不是内线交易？这个他人就把他叫做很厉害，但是在我们美国人看是那个不可以这样做。所以其实我们这个2000年的时候，我们家里是因为我太太是本土的，对不对？他们什么也是16代、17代嘛，我是美国过来的，所以我多年来那个宋渠在那个新闻组什么，我常常有机会跟他碰面，他也有时候请我去做什么翻译什么的，所以我有机会跟他在一起。他要竞选总统，我也想我帮个忙这样。而我太太是支持潜水扁，所以我们就是随时闹家庭革命，对吗？在2000年以前，对不对？我们去关田也去看阿扁的妈妈，我太太说，你看这么诚实，这个多好的一个妈妈，让我养出这么杰出的一个儿子。但是我们他认识的这个关田的那些人，我们在他们家喝茶的时候，那个关田的那些人就说：“林太太，你想一次拿多少？庄太太，你想一次拿多少？”我说：“你们在讲什么？”他说：“上一次选举，我们一票卖多少啊？”我说：“拜托，我是美国人，不要在我面前讨论这个事情，可不可以？”所以我发觉关田也很黑啊。后来那个阿扁上任以后，我们家里的事情稍微平息，对不对？我输了，表面上我输了，但是后来就开始这个听到这个吴淑坚坐在那里在搞股票，我就跟我太太说这样不对，你在总统府什么总统夫人，你一定是用你耳朵听到什么什么什么 Reynolds 在搞什么股票，我说我非常反对，非常反对。No， 你应该对全国人民发誓，我绝不做什么事情 ABCDE 我不做，而且你要发誓，我的亲戚如果犯罪，你不要打电话给我，你该判，你该弄上手套，你该做的你去做。跟一般人都一样的，我说我们将来如果我们有什么 position， 对不对？就算因为他亲戚啊什么很多很多，我说你哪一个亲戚就是，比如说在行医没有医师执照，那我们也绝对不能当做他的保护伞，对不对？这种事情不可以。所以这个基本的一些精神，那从那个美国宪法那个 idea， 公平，然后一些诚实 ，OK， 我们要在台湾，我们也要好好的执行。那你看，
宪法那个修正案第一条就是说这个自由的啊，人民可以啊有宗教自由嘛，然后有言论自由，啊这个新闻自由，啊还有聚会自由，所有的这些东西。但是我们这个条文是200多年前写的，我们今天。我们会发觉世界上有改变，对不对？今天有所谓的那种仇恨的言论啊，所以像加拿大，他已经有一些那个修正一些条文，他的那个基本人权的那个规章了。加拿大已经对于那个仇恨的言论了，他不允许你随便讲。所以将来我们台湾也是一定要像这样，因为有人就用那个言论来散播那个仇恨，这样不可以，这个是禁止的。所以今天我们将来讨论台湾的基本法律结构，我们可以参考各国的那个最新的那个想法，还有什么最新的做法，我们写最好的一些宪法，这个也符合这个时代。跟这个所谓诚实还有公平的这些原则，那当然第二条那个修正案他是说美国本来有那个所谓民兵啊，他就是把枪放在家里嘛，啊，然后一个人会跑到那个教堂的那个塔，他就说英国人来了，那每一个人就拿从他的橱柜拿着枪了，他跑到街上了，他然后具体在哪里要打英国人，对啊，我们美国历史是这样，但是台湾曾经没有这样的一个制度啊，所以今天为什么美国人拥有枪支，而每一个人说我拥有枪支是我基本权利，都是这样来的。那台湾我们没有这样的历史，所以我想。我们 不可能实行这样的一个制度，所以就是说，美国那个宪法修正案哈，它第一条到第十条就是什么人权方面的基本的要求，但是我们要了解，就连美国的那个大法官，他们有很多判决是说这些不一定适用在海外领土。有很多判决，比较重要的是说，像那个陪审团，他说陪审团，不是适用在海外领土，因为没有这种传统，没有这种习惯。OK， 再来有一些有关程序的事情，有一些有关程序的事情说。没有一定用在海外领土。那我们刚才有提到，你那个不能拥有枪支，对不对？这个海外不会特别去拿那个。So 很多那个条文，不要以为美国人跑来跑去说，哦，你加入美国体系，你马上有这个，因为宪法保障，对不对？但是你要看看，他对于海外领土有没有相关判决说。这个目前不延伸的那一句，比较重要的，你看，像在林博士还有我们的文章，生命、自由、财产的这个保护，这个是基本的，这个是所有的都有保障，生命、自由、财产，这个是一定。还有像那个，我们回到这个宗教自由，第一条修正案，宗教自由。今天的宗教自由，坦白告诉你，已经歪了。为什么今天宗教自由已经歪了？如果我开个商店，我卖这个灯，我卖2000块，然后我叫你说我卖这个，我有收入，我还要缴税。但是我叫那个庙，我说哎，我买这个灯，我挂在这里。他收我2000块，没有收据，他也不报，他也不缴税。哦，对不起，那是商业行为，
宗教行为跟商业行为必须分开。我们税务大臣在这里，我提出来给你参考。我针对这个宗教团体要重新登记，关于什么叫做商业行为，他另外成立商业部门来处理那个都要缴税。什么叫做宗教活动，我们把这个严格要分开，要不然宗教团体你整个桃园县全部给你买起来，因为他钱多都不缴税，然后国库一直在说没钱没钱，然后健保有问题，什么什么有问题。那最近报纸上一直在谈的那个18%，那这个也是一样的问题。我们同样都是人，那为什么他可以有18%，别人不能有18%？这个不公平啊！如果有这些钱可以给18%，那我们就把所有的这个公民，我们就把这笔钱处于这个，我们大家都有一些优惠力度嘛。你不能说光给某一些人，而且不是说那天报纸有一个人在回那个关中啊，他是回他的这个话，他在说啊，他说很奇怪。而且我太太常常跑向下去很多政府单位、农会什么单位去公所、建公所。他说奇怪，里面的人都是亲戚耶。那已经是世袭制度，你知道吗？那为什么都是亲戚？你去别的国家，公务员不是亲戚啊？为什么台湾变成世袭制度？你知道吗？他就是有漏洞。要么他泄题给他们，泄题给他的亲戚让他们考上；要么他用临时人员，那个名额就他知道，所以就用他的亲戚。完了以后，经过一些奇奇怪怪手续，就慢慢变成正式人员，慢慢就纳入。这个游戏太多了，所以里面都是亲戚。哎，怎么可以这样？完了。都没有上班，都在二楼跳土风舞。我太太说看的太多了。还有很重要，我太太说去那个日本，他去日本，他一年去两次，带一些人去参观。他说日本这个乡下一直在合并，合并，合并，一直合并。公务员是，你政府的效率是公务员减多少减多少，日本的一直在合并。哎，有没有想想看，50年前，当然这两个台湾南部两个乡镇之间可能要一两个小时才能开过去，马路不好，交通不好，什么问题都有了。今天你10分钟就开了过去，那你需要这里的监工所，这里的监工所根本不需要。哎，那个很多应该那些人退休的全部要合并，合并，合并。全部要合并，减少人力，减少费用，减少装甲。很公平的，为什么你可以有装甲，我不能有装甲？因为你有钱，不行。OK， 我再跟你说，他说这个日本，他也做了一些政策，也是发挥这个公平跟诚实的这个原则。不，这些我听的，我们也要好好的执行。公开资料，你好好的发布。比如说，我每年我要发布，你这个保险公司，你那个保险争议，一闹到政府那边去嘛？有零钱的争议，有什么争议？好，我这些要统计，完了我每一年的月面我再发布。去年全国领保险争议，国泰人寿第一名，对不对？南山人寿第二名，什么什么什么？那人家再买你的保险，他会考虑。为什么？因为你不付钱嘛。人家随时在跟你吵架。那如果你要改善这个数字，你的态度要改善，对不对？这个是逼着这些公司来那个改善他自己的处理事情的态度。OK， 车祸也一样，车祸
车祸，车祸，对，车祸也是一样。去年一多少人死亡？那个多少人死亡？不管什么理由，他是福特汽车，他是 Nissan， 他是 Benz， 我宣布 ，OK， 去年全台湾那个车祸死亡率最高的那个 Nissan， OK， 那这样的话有什么结果呢？是把那个教育开车的人的这个责任推到汽车的那个销售的这个机构上面去，比如说这个某一个先生进来，他要买车，那他们讲，那你开车你开的好不好？我开车开的还不错，我一个礼拜差不多只有一两个车祸而已。他说那这样的话，你一定要经过我们的训练班，我才能把车卖给你。没有及格，你可以。另外一个先生进来，他说要买车，他说我看你的驾驶记录，哦，你有五次喝醉开车的记录，对不起先生，我们不卖给你。因为我没有办法负担你这个风险，是不是很好？为什么不这样做？他销售人他也罚款。Randall， 你如果要开，如果要喝酒开车，将来你没有车可以开，这样就好了，安全呢？所以很多这些，我们往诚实，我们有往那方面去走，这个都有它的好处。啊，这个就是回到美国的这个宪法这个基本精神，我们怎么落实这些东西？那如果诚实跟公平是基本精神，人家会问，那为什么国内制度50州，而国外制度几个民主，为什么不一样的制度？所以这个历史原因在哪里？当初就是1898年，美国就觉得说，古巴在西班牙统治下太苦闷，然后很多那个媒体吧煽动，美国国会就通过说，古巴应该可以自治，自己作为一个国家，我们支持这个方案，他应该脱离西班牙统治，所以后来，就美国派一些船去监督什么什么，后来有发生一些冲突，所以他们就宣战，跟西班牙宣战。那个古巴打下来以后啊，那个美国那个军官啊，他说：“哎，这里附近有个小岛很漂亮，叫波多黎各。”他说：“你给我一两天的时间来，我也可以给他打下来。”所以他们就这样走。然后他们那个还没有打完，就 Puerto Rico 那个都投降了，8月12号。所以那个以后经过那个谈判，因为西班牙那个时候已经陆陆续续川普在退出西半球，西班牙的那个墨西哥已经独立了嘛，南美洲很多国家已经独立了，所以西班牙的那个势力一直在减少。所以西班牙说：“哈 ，Puerto Rico 我也不要了，古巴我也不要了，这些给你，对不对？”所以后来 ，Puerto Rico 就正式，那个割让给美国。那割让给美国以后啊，他们就是去看看，有一些案子就是说，哎，奇怪，为什么 Puerto Rico 的税跟美国本土的那个税，进口税，进口出口税为什么不一样？所以就有这个诉讼案闹到最高法院，最高法院他一看，波多黎各过去在西班牙统治之下，长期在抗税，抗那个进口税、出口税，所有的税在抗税，太高了，他们就看，美国我们普遍的税比那个高很多，所以如果我们把美国的这个50州，那个时候40几州，对吧？那个一般的税率就磕到 Puerto Rico 上面，
所有的人大概会跑去自杀了，所以不行，绝对不行。所以他们就那个时候就提出这个所谓的为和平领土的那种观念，所以就变成一国好几制。那这个时间对那个海外领土，所以这个也是独立关税区了，这个也是独立关税区的一种来源，就是那个时候的那个最高法院判决，1901年，比现在是110年。所以这个他们看得到这些地方，它有不同历史文化和社会结构，所以为他们寻求一个合理的制度，但是跟美国本土不是完全一样。所以我们台湾也是一样，也是一个独立关税区。为什么台湾参加什么国际活动都是独立关税区？其实当然台湾的那个身份是被一个占领区有关系嘛。所以这些都是我们了解说，因为美国宪法的关系，这些来源是怎么样。但是照理说我们还是要澄清说，我们有很多事情要跟美国谈好，但是这个也是一部分。我们是独立关税区，那像 Puerto Rico 关岛、Bay Mariana 群岛啊，什么维京群岛，这些地方都没有缴联邦税，它是独立关税区，它人民对于当地所得，它缴当地税，它不缴联邦税。所以这一部分可以沟通好，其实对台湾吸引外资是很大的一个优点。因为如果这个很多那个美国公司可以在台湾设厂，他只要缴台湾税，不必缴那个联邦税。照理说，这个是符合台湾法律上的定义，但是会是我们吸引美商来多多的投资，和跟他们谈谈，会有很大的一个好处。所以这个是我们将来要多做的部分。所以基本上我们看到一些那个，我觉得看到一些基本精神，我们就是回到怎么做比较诚实，怎么做比较公平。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以前那个补习班，他明明别人要他有办法去送什么红包或什么，那你自己没有那个管道去送，特别是他可以做，你不能做，这个基本上是违反一种商业秩序的那个原则。所以我觉得这些问题也是要我们将来哈，基于这个原则，我们应该是要什么事情都要开始哈。我们将来我们要交一条街，我不知道在哪里，我们交一条街，然后这个就变成最好它有一点夜市的感觉，然后这个变成我们标准的街 ，OK， 标准什么？标准制度 ，OK， 它的商店，其实我是看不出什么理由，为什么我去透明商店买个一瓶水？为什么他给我发票？为什么我去那个路边，小店，爸爸妈妈开的，我买一瓶水，他不给我发票，我是认为这样也不妥。大家都给发票，为什么不给发票？我是特别提醒那个税务大臣的，这个将来应该既公平 ，trouble 就是要这样做。那我们标准的一条街呢，就是每一个商店它是按照规定来做。而且每一个摊贩有什么样的规定 ？Singapore 可以，每一个摊贩都有执照。你都不知道，我碰过多少美国人，我碰到多少欧洲人，跟他们讲台湾的情形。后来说台湾有卫生署，他们说台湾有卫生署吗？他说那个摊贩就这样子。他的碗这样处理，然后他在路边这样符合卫生的吗？哦，我说那些他不管，我说不管那怎么做个卫生署？这样卫生为什么有两三个标准？我觉得这个很奇怪。所以 不,
不能从卫生或是从缴税的那个原则里，这个标准街啊，我们先开始一个标准链，大家可以参观。好，这个摊贩都是纳入缴税体系，完了这个摊贩的那个主任的那个位置，他都是有一个主任契约，他有一个合理的情形，不是说他是跟什么黑道大佬来租这个摊贩，然后怎么样嘛，然后定期送红包给警察 ，no， 不能这样做。我们先有一个标准，然后我们就开始要求每一个州，然后这个市政，你要按照这个标准来整顿你每一个东西，啊，把那个不妥当的势力全部要排除，不能慢慢要全部整顿，这样我们就有一个公平合理的社会。那就是意思就是说，所有人创造是 equal， 是不是？我们常常听到这句话，但是明明你看到一些人好像不是 equal， 所以这个 equal， 这个公平平等怎么解释？就是 opportunity， 就是他的机会，你要给他是平等。为什么这个人可以开摊贩在这里？为什么我去开马上被取缔，对不对？因为他的大小是法官。所以他可以开，但是我去开我被举例 ，no， 这样的做法不可以。是每人同一个规定，而且这个规定是透明的。我要问什么这里做怎么做，我都可以问得出来。每个人 equal 的一个机会，去创造这个他的机会和他的财富，来做他的活动。OK， 所以我从这个美国基本精神谈到我们将来。用这个精神来怎么样？所谓改组台湾一些社会的一些弊病，所以我简单的谈到这里，谢谢。丁根者，Richard 卡少，何人何教授哈？咱这精彩上课，尤其上感心的，就是咱何太太，大家再次感谢恁掌声，各位。的想法哦，如果我们借着国际法、战争法这个国际法理，哪一天真正能达到台湾建国的那个目标的时候，哎，我发现台湾会有两个国父嘞，一个是林博士，一个是何先生啊。但是我又想到，哎，这个国父有一个国母，他有太太，另外我们那个国父没有太太，不要开玩笑啊、哦。哎，所以那12点开始哈，咱进行用餐。啊，这10分钟的，大家去便所，啊，家去洗手哈，洗手准备用餐，多谢。